资讯在传输的过程里面，一定会有一些所谓的风包，或者是资讯的一些掉落的这个现象。当你在这个画面有一些 lag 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些 lag 收集起来，这些断掉的画面，你可以看到它就会呈现在这里。世界上，我们每个人都会被一串 ID 所代表。那这个 ID 跟真名又不太一样，说你取这个 ID 是因为你认同这个 ID 的手段，有一个概念。所以显然有一个女生，她也觉得这个 ID 很有趣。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，同样的 ID 是由不同的人来共同编写。倒数十秒，系统将自动进入拍照模式。